Hello， 早安。现在负25度，现在11点。然后我们要去租脚踏车。对，我们今天的行程呢，就是在这个国家公园骑脚踏车。然后我们会在这里租，因为我们昨天找了两间，然后这间比较便宜，所以我们来这间租。嗯，好。好冷。他们这边开门是10点到下午4点。对，今天是礼拜六。Yeah. Okay, good.So did you want to go with a normal fat bike or with the electric? How did it feel when you went outside? Did it feel cold? Super cold, freezing. Yeah. We write 一张这个纸，然后要把我们的资讯写在上面。然后他问我们身高多少，然后帮我们选脚踏车。那这个呢，就是一般的 fat bike 的价钱跟电扶脚踏车的价钱。Goes the same way with the bike track, but then the skiing track goes to the left and you continue to the right. It's a snowshoe trail, so don't go there because there are stairs along the way. So that will be difficult with the bike. 推荐我们这个路线有骑单车的路线，这个橘色的这个。然后它这里有一些路线是只能有 ski 在滑的，我们不能骑到那边。follow 它这个，然后走这个橘色的，嗯，然后到这里，他说这里有几个景点，这里跟这里，没有太难的话，还可以在这里绕一圈那样子回来。他说这里是比较难的路线。对。那如果说想要撤退的话呢，有另外一条路线可以撤退。然后这个是它的公里数，然后还有另外一条路线是走这里，走大马路这里。然后走到这里之后，再往一个小山坡上去，这里有另外一个景点。这里是个爬升要373公尺的路线。对。然后解释完路线之后呢，他就让我们选择帽子带。对。嗯。Front suspension. So it's easier for your wrists. Yeah. Then you have brakes up here. This is to the back, and this is to the front. Then you have 11 gears, and you switch the gears from here. Here's 2 gears. And from the first switch.You turn it smaller, another one bigger. 他现在在说变速有11个变速，前面有两个，后面有11个。You need the light. You just press it on from here. 看看他这车子的齿比，前面有两个，然后最大的已经很小，后面有11个，所以如果说这个对这个的话，应该可以。这个是变速的等级。好，租好脚踏车，我第一次尝试这个 fat bike。超冷。然后我的手这里两个暖包，好，很好。然后今天负25度，刚刚那个女生说她早上出来的时候负30度，然后我问她说是不是每天都这么冷啊？她说没有，今天特别冷。这个胖胖开的车子啊，目前骑起来就是骑不快，然后前面很软，因为有避震的关系吧，然后就软到会觉得轮胎是不是没气的感觉。大家这边啊，路线都分得非常清楚，左边就是开车的地方，右边就是骑脚踏车的地方。看看你的头发，怎么这么冷？你头发都白了。你也是？有吗？有，你的肩膀。那你这样骑会冷吗？我这里好像有点冷，你可以学我这样子啊。哦，那边，对，我们等一下走那边。哇，好冷啊！对，那边就有标示自行车的路线。谁是负26度在骑车？笑死了！连荷兰人都在问我们要去哪里。对啊，他们都觉得很惊讶。我走了。好，那这一条呢，就是我们这一次这个国家公园的。自行车路线的起点，然后我们会先到那个 1.7 公里的伊索库鲁那边。嗯，你在讲日文吗？刚刚那个人也是说伊索库鲁。嗯，对，走。先冷到刚才的服务员说，我们三小时没骑完没关系，我们可以今天骑一个小时，明天骑两小时，可以累积。
这里进去。其实这边路线指标都还蛮明显的，有分脚踏车跟雪地健走的路线。好，现在骑脚踏车的路线，要走这个豪宅啊。陡的坡骑不上来，对，很滑，就算用最轻的档，对，很滑，啊、踩不动。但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山地车的关系，我们不会骑。对啊，可能。好，我们现在骑到伊索库鲁这里了。你看我的睫毛是不是也都结冰了？是。然后这里有几个山屋，然后有厕所，然后有木材可以带火来烤，算是可以休息的地方。对，也有人在那边准备要烤火了。然后那一边呢，就是观景的地方。对，在那边再过去就不能骑脚踏车了。对，我们骑过来大概骑了多久啊？不知道现在几久。我觉得大概20分钟吧，没有到很久。但是感觉到很久，因为很冷。全身都暖啊，其实就只有脚趾头的地方很冷。这水都结冰了，怎么喝？哇、啊，所以才需要那一种保温的、啊，真的打不开啊！还有一点呢、啊，还有一点。好，我们刚刚呢骑了这个0.9加上这0.6公里到这个伊索库鲁的地方，大概骑了半小时。这边，然后刚刚有几个登山客说这边有一个就是像瀑布啊，有东西看这样。然后其他这个山区都是森林，就是高树这样子的森林。这边还有峡谷这样子，然后其他就是森林。然后他们走往下去那边有一个步道，就是有阶梯的步道这样子。然后刚才有个人建议我们说，如果说我们是想看风景的话呢，就是搭 lift 上去，对，就可以看风景、拍拍照这样就好了。好冷啊！好冷啊！然后我们继续前进。快要冷坏了，手指头好冻哦。Sorry. Can we use your flies together? Thank you. 比利时来的，他们也在烤火，然后他们跟我说前面再走一点点，大概10分钟左右就会有一个365度的观景台。嗯，就是我们要去的地方。对，在这个步道，在这个脚踏车 track 这边的周围呢，都有很多这种烤火台，就是在租车或者是在很多超市，它都有可以拿火柴的地方，就是可以携带一个小火柴。哦，难怪他对那边这么多火柴，他没有提醒我们要拿。对，然后这些生火的房子里面，它都有木头。对，它都有木头。观景台了，啊、哦，好冷，他就是说这里有一个360度的观景台，就是长这样、啊，对，就是长这样，啊、对。他这里写 best spot to see northern light， 在这里都可以看极光，真的，这里这么暗，对啊，这里晚上一定，而且还要走过来才可以看哎、欸，对，我光骑过来路上就要冷死，上去看一下。啊，等一下得骑回去了。对，真的很可以看360度哎、欸。刚在下面的时候还不觉得，一爬上来哇，真的看到树顶哎、欸。嗯。啊、哦，好冷哦。好冷，真的好冷。我觉得我用空拍机就可以看到了。
我们的脚踏车在那里。好了，真的太冷了，我觉得我们回去吧。啊，走。不要绕一圈了。对。OK， 走，回家。好冰啊！我竟然为了这个台骑来这里，好冷啊！我以为是怎样360度的那种峡谷，大峡谷、大山的景色。峡谷那边是要用走路的啦。嗯，好冷。我们两个人呢是全身都结冻了，这种。给你。啊。太冰了。好冷了，好冷了，好冷了，好冷了！赶快骑回去吧。你看你的鼻子都红了，很红，哇，变小丑了。脚趾头有个洞的。为什么这个运动脚这么冷？对啊，明明就踩在踏板上啊。比较远，是离心杆比较远。滑雪脚就没那么冷。雪鞋比较厚，是不是？嗯。赶快走到这里，搞一下火，你看你的脚在冒烟呢，冰冻的脚。是总算回到我们租脚踏车的地方、其实我觉得刚才真的是蛮恐怖的、一度真的是要真的觉得自己快要冷死，然后迷失在那个森林里面那种感觉。好，来解释一下我们刚才发生什么事情。刚才也觉得我们要冻死在山，在这个森林游乐区的。因为我们刚才在回程的时候呢，路标其实蛮不准确的，蛮可怕的，然后我们就走错路，我们是完全的走错路。然后在走错路的同时呢，是非常冷的，对，四肢非常的冷，脚趾头、手指头，然后天色也慢慢变暗。然后我们刚才问了几个路人呢，其实他们英文都没有到很好，所以他们的解释也不是很清楚。然后我跟他 repeat 重新一遍，他就说对对对对对对，这样子。我们聊到的就是走一个方向，但是我们走那个方向之后呢，就发现又有一些岔路，然后所以。好险的是路上都有一些住宿住居民，嗯，那我们就刚刚就去敲了一个住家的门，他们也不太会讲英文，可是他们就用笔的说直走，然后到底左转，嗯，就是有大马路了。And we are going to this big road. Yes. And how can I get to here? To the road. Yeah, yeah. Yes, you must go.That way, which is going there, it's named Guoxoyangtie. 其实认真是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情，觉得。而且在这个极地-26度。对，身体是不冷，然后但是在这种情况下骑脚踏车很累，然后手跟脚很冰，很喘，嗯，很危险，脚趾很冻。对，然后很容易就迷失了方向，所以。我觉得这个行程建议没有教练、没有向导带的话呢，不要自己来。对，我们刚刚呢，其实就是到这个点，然后要回程的时候呢，我们在这边选错路，这边选错路的时候呢，就走到这里。然后我们到这里之后呢，又继续的走错路。我们没有走到这里，我们走到了这边居民住的地方。对，我们在这边问人，问了人之后呢，我们才顺利，最后才回到这一条路上面。其实蛮可怕的经历耶。对啊。我刚才骑到脚趾头好像都没什么感觉，然后手超冰。真的是非常冷耶。给我。最主要就是脚趾很冻。嗯。对不对？对。不知道为什么。明明就是骑在踏板上面，但是脚趾头好冻，好冷。而且刚刚我要停下来的时候啊，我就一脚踩进了雪堆里面，整只脚全湿。对，在这么冷的天气里骑脚踏车真的是好喘哦。而且日照很短，其实我们才刚回来，天色就已经变暗了。对，还好。那我们刚刚在森林里面，其实是完全是迷失方向的。还有刚刚那个人。
有一个人让我们再进去他家休息一下，对，又恢复了一下下，他家也没有网络。但我觉得我们看如果说再走错路一次的话，我们就回不来了。蛮危险的。对，后来那个居民的旁边是也是有一些居民啊，可是很多都是度假小屋，然后我们是看到他车子停在那边，而且雪有被清过，应该就是有人在生活。对，其实真的蛮危险的。对，真的是快要冷死我，脚趾会不会断掉？我也在想哎、欸，我真的在想说我脚趾会不会断掉哎、欸？对啊，会不会坏死的感觉啊？然后他有一点点上坡，我就骑不上去，因为实在是太喘了。脚趾头都还健在吧？对、啊，你们都还好吧？我刚刚一回来这里弄暖气的时候，发现我的手跟脚趾头都是红到发紫，而且是冻到会痛的那种。那我就赶快把我的手指跟脚趾放在这个暖气上面。可是我觉得骑 NTP 好像蛮好玩的，登山车它那个下坡体验真的好好玩哦。刚才你问我说可不可以点这个，我跟你说什么都点吧，想吃什么就点什么，可以活着就好。看一下穿多多，看我穿多多没用，穿多多没用。你看我穿多多，两件发热衣，一个这个高领的棉的，一个这个，一个薄羽绒，一个防水的滑雪外套。还是非常的，重点不是身体这边冷，这边根本不冷，重点是手跟脚趾头，脚趾头冷爆。刚才我们骑到在想说，哇，万一我没有带护照在身上，万一被人家发现，两个亚洲人，不知道我们两个人是谁，怎么办？然后我们回到租车的地方的时候，他还说，哇，你们好厉害啊！这种极限运动，你们完成了这个极限运动，在这个这么寒冷的天气骑脚踏车，我们也不是要很强，我们只是想回来。对，我们只是想试试在雪地骑脚踏车。可是我们一开始真的觉得很兴奋，很好玩啊。可能不要骑这么远啊，可能骑到一个点，然后来回这样就好了，就体验到哇很好玩的那个来回。在雪地骑脚踏车，然后又有一点森林，这样拍拍照就好了，不要骑一圈。对，不然太多不可预期的因素在里面。对，因为我们手机在负二十几度，很容易就没电了。所以到我们第一个休息点那边，其实折返就差不多了。对，而且那边有很比较多人经过。现在我们在 Information Center 旁边的咖啡店点的热可可跟一个面包。我刚刚问阿丹说我可以点这个吗，他说可以，只要你我们活着什么都可以点。然后我就一直骑的时候一直觉得很喘，然后阿丹一直问我说赶快骑啊，骑起来，你怎么了？然后我想说我很喘啊，我很喘啊，让我走一下路吧。我暖包总算热了，我刚才在超冷的时候，我一直摸我的暖包，没效果。因为太冷了的时候，就觉得哎，暖包怎么不暖呢？然后在他这个 Information Center 啊，他有一区展览的，然后他有展览一些他这两个国家公园里面会看到哪些动物这样。然后可以看到这只熊，它害怕这只鸡，所以爬到树上。而且这熊好小，可爱，维尼熊。我们刚才装的水到现在还在结冻，硬硬的。好夸张！我们根本就在冷冻库里面骑脚踏车。一骑出去马上水就结冰了。夸张夸张。十只都数过了吗？数过了。等下去跑桑拿。等下去蒸桑拿。来看看我们今天晚餐吃什么。我们今天买了这个冷冻的鲑鱼，然后还有虾子。对，这个是网友看网友推荐的。对，然后我们决定把这个鱼跟虾子呢放到我们的汤里面。对，想说今天太惊险，买一下好的东西慰劳一下。鱼肉虾子收紧。
吃晚餐、嗯、我们今天去体验骑那个胖胖胎的脚踏车、嗯、是蛮好玩的，而且它山路的路线啊骑起来也是很好玩，就是上坡下坡上坡下坡的那个体验，那种骑乘的感觉是很好，嗯，山地车的体验，而且在雪上骑我也觉得蛮好玩的，就是很特别的感觉，嗯，风景很漂亮，嗯，只是中间有一些路段我们骑错路，然后就找不到回去的路了，因为天气实在是太冷，手机很快就断线，所以我们就没办法用手机，而且我们的手指头跟脚趾头都超级冻的、嗯、对，超冷，它其实应该是很容易很简单找到的路线，可是因为我们手机实在是没得用手机了，然后也在一个很雪白的地方，我们找不到地方，后来就刚好去敲门问人家路，还好他们人都很好，还邀请我们进去里面跟我们指路这样。但其实有一度我是真的觉得蛮危险的，尤其是像是我们认不清楚我们现在位置在哪里，然后身体呢又处于一个非常冷的一个情况这样，然后不知道接下来该往哪里走，我几度都觉得我的脚趾是不是要断掉了，嗯，后来就看到有房子了，就感觉稍微安心一点了。好，那我们这一次胖胖胎雪地体验就在这里啦。好，晚安。晚安，拜拜。拜。这个鱼可以买。来玩的话就带康宝浓汤的汤粉，然后配这个鱼跟虾子。那我觉得碰到问题的时候呢，首先就是不要慌张，然后冷静下来去想一下，说我们能做哪一些事情。嗯，冷静很重要。